总书记呢专门问了一下这个顺戈难逢这个典故，然后我给总书记呢就解释了一下，舜帝呢曾经在盐湖的岸边抚琴高歌，他高歌的呢就是南方歌。总书记参观到这儿了，我给他介绍的就是世纪蜀元化石，这个呢距今呢是4500万年，这些化石的发现不仅填补了低等灵长类动物向高等灵长类动物演进的一个空缺，而且呢比发现于北非的发尤姆化石呢3500年的要早1000万年，也就是说打破了人类起源于非洲的说法。看的时候呢总书记看得比较仔细，前面我们看到的这个呢就是西印遗址，西印遗址呢在我们中国考古史上呢具有标志性的地位，我们中国人独立主持的第一次田野考古发掘，这一次的考古最大的一个成果就是前面图板上展示的这半个蚕茧，然后下面展台上展示的这个石雕蚕蛹呢，这些蚕茧和蚕蛹的发现表明了河东的先民当时就已经熟练地掌握了养蚕和烧丝技术，这些器物呢都是西印遗址同期的遗址出土的一些器物，器物上面的纹饰呢命名为西印纹，然后总书记把这些纹饰呢就看了一下。我就给总书记说，你看这边这个铜锈呢非常多，而且上面呢还有当工打出来的闪光点，说明了这个青铜器地下埋的时候产生铜锈。作为一名文物工作者，先爱护自己的生命一样，做好文物保护工作。总书记对文物保护工作的关心关注，更加坚定了我做好博物馆工作的责任感和使命感。在今后的工作中，我将把凝结着优秀传统文化的文物保护好、研究好、传承好，做好文物活化利用，激发大家的民族自豪感和文化自信。